透过舞台剧以意想的方式诠释汉代文学。高雄市立社会教育馆与趋势教育基金会合办的文学大戏趋势文学剧场意想汉代，大风起兮，期望科技人创新打造的另类舞台剧诠释文学的美，为南台湾的学子带来剧场文学的飨宴。我们趋势经典文学剧场从2012年第一出戏叫做《东坡在路上》，那连续下来呢，已经演出6场。今天这个是一个新的系列，叫做朝代文学的系列啊。那这是我们演出的第7场，所以事实上我已经参与7场的演出了。当初呢，我跟一之老师商量啊，就是说我们想要推广中国很棒的文学，然后介绍大文豪哈，因为常常有时候就被遗忘了。那一之老师跟我就定出了5位最等于是影响中国文学最多的代表性的人物。那我们从苏东坡开始演，因为他是大家最熟知的啊。然后往上推呢，就是杜甫、李白，唐朝；再往上推呢，就是陶渊明，东晋的陶渊明；再往上推呢，就是屈原啊。大风起兮将开创朝代文学的系列，以意想的方式诠释汉代，用现代的视角全新观看汉代的生活、文学与文化，演出规格全面提升，并且增加故事性和幽默性，知识完全融入戏剧中来做推广跟传递。十方新闻归文许建义高雄采访报道。